香喷喷美味鸡肉，店家每天精心准备，但是假阿兵哥又来了。他还打电话来，然后我们就说你到底有没有来拿鸡肉，然后他就说要，结果他说五十分钟后到，50分钟来要来拿，结果没有来，我打回去已经都不接了。花莲这名老板娘好无奈，遇到诈骗集团还要被对方辱骂，摊开聊天记录，跟之前新竹宜兰的案例几乎是一模一样，对方都号称是炮兵后勤部要采购演练需要的东西，大头贴也都同一张，要求帮买水买罐头，话术一点都没变。只不过老实做生意怎会遇到诈骗集团，其实现在网络评论很发达，店名、营业项目、营业时间、电话看得一清二楚，就因为这样诈骗集团获取资料方便，进而盯上店家。而且根据警方办案经验，像这样的诈骗集团阵容不少，至少会有15人，还会有职务分组，有人是网络组，还有客服组，甚至专门处理人头账户的出门当车手也是一组，精细分工躲避追缉。而像是这假阿兵哥用LINE联络，因为通讯软体总部多在国外，难提供详细的资料，但要是像新竹的受骗店家真的有汇款出去，追踪金流比较容易查得到。损失小的被弃单，食物还可以再卖或分送，但要是汇钱出去，这辛苦钱恐怕就真的收不回，该如何自保？其他店家就说不认识的客人不加 LINE， 第一次订购更要先请对方付定金，诈骗集团出招得要懂得见招拆招。 TVBS 新闻高中黄凯静花莲采访报道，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